大家好。在向大家介绍止鼾运动之前呢，我们先体会一下舌头的位置。现在请大家把嘴巴闭起来，嘴巴不要用力，舌头也不要用力，体会一下你现在舌头的位置在哪里。我们一般舌头位置最常见的有3个位置。那第一个位置呢，就是舌头在口腔的底部，那舌尖是在下排牙齿的后面。第二个位置呢，是舌头在口腔的中间，舌尖呢是在上下牙齿的中间。第3个位置呢，是舌尖顶到上颚，舌尖在上排牙齿的后面。那这个第3个位置呢，就是一般很多人在去练气功或者练一些呼吸的时候呢，老师会说的一句话：舌顶上颚，舌顶上颚。然后老师会接着说下面一句：生津止渴。就是舌顶上颚，生津止渴。那为什么舌顶上颚会生津止渴呢？从医学的角度来看，这是一个非常自然、非常正确的。那为什么呢？因为我们这个下面这2个大的唾液腺，它的出口呢，就刚好在口腔的底部。所以如果说你的舌头是在口腔底部的话，那舌头呢，就刚好把这个唾液腺的出口呢压住。就好像一个水管，如果水管的出口被一个大石头压住的话，那它的水流就不顺畅，水流就不顺畅。那你如果说把这个石头搬开，那这个水管呢没有被石头压住的话，它的水流就很顺畅。同样的道理，如果说你的舌头是在口腔底部，那这个舌头会把唾液腺的出口压着。一旦你舌顶上颚的时候呢，你的舌头没有把唾液腺的出口压住，那这个口水的分泌呢，自然就会比较顺畅。这就是为什么舌顶上颚可以生津止渴的一个原因。好，那现在大家应该可以体会你的舌头位置在哪里。很重要的，我再强调一遍，体会舌头位置的时候呢，嘴巴不要用力，舌头也不要用力。因为这比较能够忠实的反映你晚上睡觉的时候你舌头的位置。因为你在睡觉的时候你是不可能用力去顶你的舌头。那目前的研究发现呢，现在大部分的人舌头的位置呢是在这个位置，就是整个舌头呢是放在口腔的底部。整个舌头放在口腔底部。那我们希望大家的舌头是放在哪个位置呢？是在4这个位置，就是整个舌头是往上贴到上颚。不单单是舌尖顶到上颚，整个舌头要往上贴到上颚。那很多人可能会疑惑说，那3跟4它的一个差别在哪里？3跟4的差别在哪里？我们看看这个图呢，蓝色的部分呢是代表空气。所以你注意看的话，你可以看到3的位置的时候呢，它舌头只有舌尖顶到上颚，后面它并没有整个贴到上颚。所以你可以看得到舌头跟上颚之间呢还有蓝色的空气在，还有空气在。那在4这个位置的时候呢，它是从前到后整个舌头都贴到上颚，所以舌头跟上颚之间是没有空气的。所以当你把嘴巴闭起来体会舌头位置的时候呢，如果你还感觉到口腔里面有空气的话，那么你的舌头的位置呢，很可能是在3这个位置，就是舌顶上颚。那你如果说嘴巴闭起来体会舌头的位置呢，口腔是完全没有空气，口腔是一个实心的状态，那这个时候呢，你才有可能你的舌头是在4这个位置，也就是从前到后呢，舌头都贴到上颚。那舌头在4这个位置呢，还有一点很重要要注意的，就是你的舌尖的位置。如果说你的舌尖是有碰到上排牙齿的话，那你的舌头的力量还是不够，还是不够。我们希望你的舌尖的位置呢是非常靠近上排牙齿，但是不会碰到。那这个位置在哪里呢？我们注音符号有一个呢，拿东西的呢。大家现在先跟着我发呢的音。好，在你发呢的音的时候呢，你注意一下，体会一下你的舌尖的位置。所以当你发呢的音的时候呢，
舌尖的位置它是非常非常靠近上排牙齿，但是它不会碰到上排牙齿，所以这个是一个重点啊。所以你发呢的音的时候呢，舌尖的位置就是你整个舌头往上贴到上颚的时候，舌尖应该放的位置。所以如果说你整个舌头能够贴到上颚，由前到后都要贴到上颚，而且舌尖的位置是在发呢的音的位置的时候，那这个时候代表你的舌头的力量是最足够的，舌头的位置是健康的，舌头的位置是正确的。当你的舌头能够摆放在这个位置的时候，它很重要的一点就是你的口咽部的管径是够的。当口咽部管径够的时候呢，人就不会快速用力的呼吸。你没有快速用力的呼吸呢，那喉咙里面的肉的软组织尤其是悬雍垂，它就不会快速的震动来发出打呼的声音所以这个舌头的位置是非常非常重要那不管你现在舌头的位置是在1口腔底部，2在口腔的中间，或者是3只有舌尖顶到上颚都没有关系那接下来我们要教大家的止鼾运动，只要大家好好的练习止鼾运动，不管你舌头位置在1或2或3，慢慢的它都会自动的往上移动，最终到4这个位置。好，舌头位置的体会呢，就先讲到这边。